今天来介绍如何拌培养土。我使用的介质就是一般的培养土，那之前使用的是有珍珠石泥炭土野块，那这种是有菇屑香菇屑的，我都一样一包。然后我会加三瓢的这个苦土石灰，苦土石灰不能加太多，因为它应该是碱性。接着我会加三瓢的可可粉，这样子就可以了。接着我要加那个碳化稻壳，通常我大概这种水瓢，一般的水瓢，我大概只加一半，大概六分就可以了，这是随个人。接着我会把它们搅拌一下，我准备了两样东西，应该说一样东西，就是两把锅铲，用来拌这个土，非常的方便，而且简单，比较不吃力。因为这加了很多的粉末，所以我是有戴口罩的，避免说吸入一些，而且我还有戴眼镜，避免这些粉末吸入对身体不好，碳化稻壳跟那个什么可可粉之类的。就像这样子搅拌，非常的简单，很容易就拌得均匀，大概不要30秒，最多1分钟，这样子大致上就可以了。最后一道手续就是培养土一配上一包的这个25公斤左右的阳明山土，就是所谓的红土，然后下去搅拌，这样就大功告成。紧接着我们就把这一包红土阳明山土倒在这个培养土里面，搅拌过的培养土里面。那我的建议就是倒在这一半，尽量倒这一半，这样子你带在拌土的时候可以从右边慢慢的拌，像这样尽量倒在这一边。有没有尽量靠这一边？那靠这一边的好处就是你在拌的时候从这边拌就比较简单，要拌这个土很重， 你要整个拌起来的话会很吃力，然后你就这样子拌，有没有？非常的简单，大概也是一样，很快就好。我建议就是说拌了以后呢，就可以把这些土摇起来，然后再继续拌，它就可以节省空间，因为它占了空间以后你拌起来会很吃力，这样就可以了。选这个铲子最好要选这一种比较硬，这种比较软，拌一拌的时候就弯掉了。这边拌好的土呢，就可以把它移进去，这样子就不会占空间。像这样子，然后你需要的时候再把这边土用过来，这样拌起来就比较轻松。